我第一眼看了，我就担心是个坏东西，有个锥体信号有问题。这是上位对吧？对，就我明说吧，因为正好就你们老两口嘛。今天我第一次见你，我得把我考虑问题都跟你讲清楚。这里边我担心是个瘤子，肿瘤一旦确诊就麻烦。你怎么一直咳嗽嘛？对，就是一直咳。原发性的脊柱肿瘤很少，一般都是继发性的。可能从肺，可能从子宫、卵巢或者前列腺，他们会转过来。所以说您这个症状一直咳嗽，而且人又这么消瘦，我不放心，整个椎弓根有问题。整个是从前到后的。对对，如果真是瘤子的话，我们要明确瘤子的性质。如果增强做出来不是，皆大欢喜。一定把增强做好以后，必要时我们甚至要做取活检，用金标准来明确。所以医生每个月片一定要仔细，你月片的疏忽，可能病人回去就一辈子。